那看今天的这一频道，我是赵挺哈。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些什么东西呢？就是因为其实我小时候有接触很多的东西，尤其是我就是八十后的童鞋，那些台湾人讲话童鞋，所以我所接触到的东西就是很多。那其实今天我主要是让大家来了解。我怎么接触到黑胶唱片 ？OK， 我觉得可能很多有一些年轻人的朋友，可能他们知道什么叫黑胶唱片，或者是有一部分人可能他们就不知道。那可能今天我就稍微的跟大家来分享，跟让大家了解一下。那时候是我是怎么接触到这个黑胶唱片，是因为我老爸以前是他是很喜欢听音乐，然后自己又有。就是有搞音乐的，然后我是在一个情况下，就是他那时候我们有一台 Hi-Fi 那个收音机哈，然后他那个是有点像是那种综合型的，就是它是怎么说，它是有可以听收音机，然后下面那个部分，等下有照片可以显示给你看 ，OK， 所以它是下面有那个卡带。有两边的卡带，就是一边呢是可以给你纯粹听卡带，然后另外一边呢是可以给你录音乐的那个地方，然后下面的呢这个地方就是它就是可以放黑胶的那个地方，就是它可以那个黑胶就是它可以你按一个键，然后它那个机器就会这样弹出来，然后就放那个黑胶上去，然后呢你再推回进去，你就可以听那个黑胶唱片。但是我小时候接触到这个收音机的时候呢，其实它已经是坏的了，就是已经是不能再运作，已经是故障了的，因为已经是变成一个摆设品，多过于是一个有用的东西。所以我就是那个时候去接触到那一台机器，那一台收音机，然后我也在我的以前就是以前的时候，在我老爸的那个柜子里面找到很多那种黑胶唱片。因为其实那时候我对黑胶的唱片的一些认识，就是说因为就是我老爸，那我老爸那个年代他是很喜欢听那种Kiss 啊，那边 Kiss 主要是那种比较摇滚型的那个组合，然后还有就是Queen 啊，还有就是 Beatles 啊，这些东西啊，这些组合都是蛮有名的，就是当时真的是还蛮著名一下的。那今天呢，我就想要跟大家就是来展现一下我老爸的一些收藏 ，OK。今天就给你们看一些黑胶唱片的一些样子，可能有些朋友没有看过。那我今天我就带来几个哈，这个就是黑胶唱片的那个封套，就有几张啊，就是有 Queen 的啦，然后有一些我不是很认识的，那我就随便挑一张给你们看一下它整个的结构。那通常黑胶唱片是这么大一个，所以我觉得如果是给予我的话，如果我在那个年代出生的话，可能我不觉得怎样，就是人家每个人都要听音乐嘛，就是消磨时间什么什么的。但是我觉得因为我又是八十后的童鞋，所以我觉得说这个东西对我来说是蛮不错的一个东西，就是可以拿来给你消磨时间什么什么。但是我觉得在收藏方面可能会我觉得有点爱地方，因为其实它的这个原理呢，其实有点像卡带跟那个光碟的那个原理是一样，就是你就是一定要去那个唱片行买那个唱片，然后你一定要拿回家，然后开来听，然后没有听的时候你就把它收藏在一个地方。所以我觉得可能小时候不觉得怎么样，就觉得那就拿来收藏吧，就当是一个纪念什么的。但是长到又觉得其实是觉得还蛮爱地方，但是也不用紧了，反正就是一个收藏品了。那通常黑胶唱片的一个封面通常就是这个样子，就是拍那个歌手的照片，不好意思，这边反光。OK， 通常有一个照片，然后都是会写那个歌，就是唱片的那个专辑的名字，然后就是歌单。通常，因为其实那时候我接触到的时候，我觉得有就是有点不一样，因为我所接触到的就是有黑胶唱片，然后就卡带嘛，然后卡带的那个歌单全部是在后面的，然后不是在前面，所以我觉得真的有那种
就是分别之处啦，所以黑胶上面的呢，就是他的歌单会在前面，就会一一的列出来给你看说，说哦这一张照啊，这一张唱片到底有多少首歌，有什么歌在里面 ，OK， 这个是大概就是前面的一个封套的照片。然后另外呢，我们来看它的背面又是怎么样。它的背面就是通常它会告诉你说，哦，这一个是啊，就是关于这一张专辑的简介啊，为什么它当初为什么有这个概念啊，为什么做这张专辑啊，那灵感又在哪里呢？通常都会在这边写清楚 ，OK。然后通常这边就会放一些公司的名字啊之类的。然后另外一边呢，就是可能它会在这个下面这个地方呢，会介绍一些他其他的一些专辑，比如讲哦，他的 Volume One 是什么，他的另外一张什么专辑，什么专辑，就是也是会展现给你们看，说哦，你们也可以去那个唱片行购买的，好、哦。然后这一边呢，还有什么东西呢？啊，这边也是一个很仔细的一个歌单啊，就是前后都有，但是前面只是给你知道说哦，这张专辑有什么歌，但是后面就会比较仔细一点，是因为他会告诉你说哦，这一首歌是谁创作的，谁作曲，谁作词，什么一大堆啊，他们就会写的比较仔细一点 ，OK， 然后通常呢，黑胶上面就是长这样，对，黑胶上面就是长这样。但是我觉得也是很好，因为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收藏嘛，因为通常可能普通的家庭来讲的话，可能有一些可能以前他们的父母可能有玩这些东西，但是过后他们可能搬家的时候可能就觉得好像很碍眼还是怎么样，可能就把这些比较珍贵的东西可能就丢掉了，所以我觉得有偶尔有这种收藏真的是很不错的啦。 OK， 是我觉得是蛮不错的啦，所以今天我就其实我很开心咯，就是可以跟大家分享关于对于我怎么去对这个黑胶上面的一些了解跟分享这样子啦。所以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么多。那其实我也是要做点预告啦，就是因为也让大家知道说哦，这次是我做的一些不同的内容这样子。所以刚才我有提到说，其实我就是八十后的童鞋，所以我有经历过那个年代，就是有黑胶唱片，然后有卡带，然后有光碟，然后有VCD， 然后有 DVD 什么什么之类的，还有什么手盘、U 盘，对，那个是对，那时候也是对，所以呢。那今天我所要跟大家分享的呢，就是这些，就是今天我对于黑胶上面的一些了解跟什么什么什么之类的东西。那下一期呢，我会跟大家分享一些卡带啊，这个也是我的成长的岁月里面不可或缺的东西。所以呢，在下一个影片当中，我会大概介绍关于卡带的一些历史啊，什么什么东西那些东西。那我怎么去就是我是怎么去运用这个卡带的这个东西，就是当时如果你们都是好像我那个时候的小孩子说，你们又是怎么去运用这些东西的呢？那如果你们喜欢这个影片的话呢，你们记得要按 like， 然后你们也可以在以下这个影片也可以留言，如果你们有什么疑问的话，你们可以就是发问问题啦。然后另外一个东西就是，如果你喜欢的话，你可以分享咯。还有就是记得你们可以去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我的 YouTube 频道是Lee Justin 李贾斯汀。所以如果你们想要知道一些我的更新的一些影片的话呢，就一定要关注我的频道咯。那我们下一次再见，拜拜。